调好，它是米太厉害，它怎么老是往外崩的了？太硬了，太硬了是吧？你这个到时候那个料门的话，它会再小一点会更好一点，是吧？嗯，本无所谓的了。嗯，本是没事。好了，可以不做了吧，小姐？嗯，不要浪费你们大家的材料了，把米。